一晃我们就老了，单纯的心不见了，复杂的心装满了，眼角的泪风干了，心里的伤更多了，一晃就老了。以前喜欢哭，现在喜欢笑，以前喜欢跑，现在喜欢坐，以前爱吹牛，现在玩低调，以前总喝酒，现在常喝茶，一晃就老了。过去总是斤斤计较，现在喜欢得过且过，能原谅的人不记恨了，能放下的事不背着了，能宽容谅解不小肚鸡肠了，一晃就老了。曾经自己是个孩子，现在自己有了孩子，以前对父母撒娇，现在听别人撒娇，再也没有人能把自己高高的举起叫一声最爱的宝了。不知不觉怎么就老了呢？青春好像还没走远，童年仿佛就在昨天，我们还是一群稚气的少年，奔跑在操场中间，时间过得太快，我们的身材发了福，我们的黑发加白发，开始步入了中年。以前按年算，后来按天算，现在就该按秒算了。人生就是减法，过一天少一天，见一面少一面，该珍惜的要珍惜，该抓紧的要抓紧，千万别给自己留遗憾。人生短暂，一晃到老，别再为不值得的事烦恼，该放手的情别纠缠，该忘记的人别挂念，该发癫的别再提，该过去的别想起。白天好好工作，晚上早点睡觉，开开心心的活剩下的每一天，轻轻松松的过以后的每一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